月活26亿用户，国外最大的视频网站上，有博主发布了几条去中国旅行的视频。他们是夫妻来自美国，这是他们第一次来中国大陆，之前去过台湾。在西方的媒体报道中，他们时常听到负面新闻。作为旅游博主，他们决定来一探究竟。在他们的观念里，北京大概和印度德里差不多拥挤嘈杂，而且空气像西方媒体报道的那样不堪。而当落地北京的那一刻起，他们发现竟然被国内的媒体欺骗了。街道非常干净，一尘不染，很多汽车都是电动的，几乎没有发动机的噪音，他们完全可以边走边聊天。这里到处都是绿色植被，空气也很好。要知道北京的绿化率可是国内第一、世界第3的存在。他们买了去景山公园的票，这里的一切让他们感到新奇。站在观景点，可以俯瞰整个紫禁城。在来之前，萨米显然做了功课。So this is actually an artificial hill. So whenever they were building the Forbidden City and like excavating the moat, basically they took all of the dirt from the moat and put it in this big pile here. And this hill now looks over the Forbidden City. So that's how this hill was made. It's pretty cool, actually. Oh yeah, fun fact. I wonder if they planned it that way or just happened to be. I think they did plan it. It's like very feng shui. Everything is very methodical, I think. 他们拿着相机拍了很多漂亮的美景，也拍下了很多中国朋友的面孔。只是中轴线纪念铜牌人太多，他们没有打卡，有些遗憾。逛了一会，他们决定去品尝当地的美食。来了北京，怎么能不吃烤鸭？汤米询问能否拍摄烤鸭的制作过程，服务员指了指身后，厨师正在门口忙活。第一次见到烤鸭的制作过程，汤米很惊喜。为了能完全品尝到烤鸭的美味，萨米特意询问该怎么吃。服务员担心他们用不惯筷子，还特意送来叉子，两人很感激。不过看萨米夹菜的手法，显然不是第一次用筷子。一片春饼，一片鸭肉蘸上酱汁和汤，配上黄瓜和葱丝。 It is so good. This is an excellent dish. 汤米则对鸭价赞不绝口，半只烤鸭24美元，他们感觉非常可口，价格也很划算。他们又去了钟鼓楼，看完表演，两人甚至想尝试鼓手的工作。来到步行街，两人开启品尝模式，喝了奶茶，吃了冰激凌，还吃了心念已久的草莓糖葫芦。之前他在台湾吃过，心里一直想着这个味道。萨米提醒想要来中国的外国人，来这里一定安装某宝应用，绑定银行卡后方便支付，不用兑换货币，不用拿钱包，让旅行可以更加方便。在什刹海漫步，春风带着湖水的清新拂过面庞，让他们感受到了一丝宁静。虽然这是他们来北京的第一天，但这里不是他们想象中的那样。 Beijing has not been what we expected at all. I definitely expected like a loud, crazy, noisy, traffic city, and it's truly been like the complete opposite. Everything is quiet, the cars are electric, there's so much nature. Yeah, it's been such a great day. 就当他们准备结束今天的拍摄时，发生了有趣的一幕。他们只顾着拍照，萨米的手机落在了公园的长椅上，直到过了10分钟，他才发现手机不见了。当他回去找时，看到了令他感动的一幕，就像一位美国网友说的那样：“我是一名美国公民，在中国生活多年，这是一个伟大的国家，人民非常乐于助人、善良。这些年来，我去过中国很多地方，那里的美景仍然让我惊叹不已。你们两个玩得很开心，尽情享受吧。” 在北京的第2天，他们决定品尝北京的特色早餐。为此，他们找了一名导游。加斯是一名澳大利亚人，在北京生活了15年，也算得上地道了。加斯果然很专业。吃饭前，先给他们讲解起了这里的历史。第一餐鸡蛋灌饼，为什么我要说一呢？因为今早他们要吃好几餐。 It's called a jianbing. Jian means to fry something without much oil, and a bing is any kind of flatbread or crepe or something like that. Okay. So it's going to be a folded, savory crepe. 话说，作为吃煎饼的北方人，我都没想过煎饼的具体含义。加斯的业务水平确实高，还有老板娘也很俏皮。加斯称鸡蛋灌饼是上班族早餐不错的选择，他们可以边走边吃。萨米咬了一口。 And I love the crispiness of the cracker. It's just good. It's just like a good savory crepe. 你这个形容很抽象，反正好吃就对了。汤米也是赞不绝口。如果不是早上还有很多美味等着他，他想立刻吃光。第2餐，他们决定去清真餐馆尝尝。照例加斯说了他的历史，从元朝忽必烈到丝绸之路中亚文化的影响。不是哥，中国历史你是真了解啊！早上这里还提供紫薯饼，虽然也是饼，但这是全新的版本。萨米咬了一口， Very flaky. This is a yes for me. 只是他们不能吃光，只能暂时先放进袋子。第3餐，加斯推荐了第3种饼——酱香饼，还没吃到嘴里，饼香混合着酱香，已经让萨米迫不及待地尝试。This is really good. 加斯终于不推荐饼了，估计他这么圆润，饼一定吃了不少。这一餐他推荐的才是一个地道。北京豆汁儿让外地人心惊胆寒，当地年轻人也少有问津。加斯把豆汁儿描述成夏天喝清热解暑，冬天喝暖人心脾，而且还对某些慢性病有好处，所以深受老北京人的喜爱。
萨米只接了一小点，散发出的味道让他很小心。他用品尝红酒的方式让气味挥发，以此感觉它的味道。他说闻起来像是牛奶和放在冰箱太久被各种食物混合的味道。萨米已经觉得不太好了，可加斯却倒了满满一杯。这他妈的老高这车带又磨一层去。It's perfectly fine. The smell smells worse. For me personally, it tastes green with a slightly lemony flavor. 萨米的描述再次抽象，他说味道还不错，他尝到了柠檬的味道。哦，也对，就是酸酸的那种馊味。汤米也觉得不错。之前加斯关于豆汁健康的说法已经先入为主，他觉得自己还想来一杯。I love anything that's green. 第5餐猪肉包子，蘸上调好的辣椒酱，一口下去。Yeah, baby, that's good. It's spicy. Oh yeah. Let me get it. Bumble. 可能味道有些辣，从汤米的表情来看，他可能不是很喜欢。他们不止品尝美食，一路走到哪拍到哪，留下了许多美好友善的笑脸。第6餐豆腐脑上场，萨米的辣椒明显放多，被呛到了。不过他的说法很有情商。The chili and vinegar really does it up. That's good. It's definitely one of the more unique dishes I've ever tried. Maybe a bit of a more acquired taste. 汤米这次学聪明了，没有放辣椒，清清淡淡的很合他口味。上一餐的豆腐脑有些辣，加斯决定用甜品中和一下。北京驴打滚那叫一个地道。萨米喜欢麻薯，但对于驴在地上打滚显然还是不太明白。吃北京地道美食，想老北京人地道招呼。Nice to meet you. Nice to meet you. 加斯拿着老酸奶说着他的历史，听得2个美国人弯愣的，味道酸酸甜甜，他们很喜欢。他们把空瓶子放在垃圾桶上，这个瓶子拿到店里可以换1块钱，这样方便清洁人员拿去换。我数数这是第几餐了？1、2、3，第9餐加斯推荐了烧麦，可能看到包子他们不是很喜欢，为了给面食证明，这次他选了牛肉韭菜烧麦。No, these are actually incredible. The beef is delicious, salty, juicy. The skin is so light. I love it that way. 第10餐加斯请他们吃了烤冷面。 This is a good one. Look how tasty this looks. Everything tastes so fresh. 汤米不敢想象，要是住在这里能有多享受。不是你不敢想，我们也不敢想。这家餐厅可以追溯到18世纪，而里面的杏仁豆腐更是一绝。Cold. The hawthorn jelly is so good. 一早上除了各种美味，他们也遇到了纯真的笑脸，听到了善意的问候。不得不说，加斯做的真的非常好。一个导游是否成功，能得到当地人的评价，那一定是没差的。评论区有中国网友说道，这位导游不单带你品尝美食，还介绍了相关历史文化，我一个中国人都看了大开眼界。北京的第3天，他们决定尝试火锅，依旧由加斯做导游。他们没有去那些知名的餐馆，而是在巷子里找了一家小店。加斯在火锅里放了一些食材做汤底，而萨米则有模有样调起了火锅蘸料。别说还真是那么回事，加斯夹起一片羊肉，只需要大概10秒，羊肉就能吃了。萨米有模有样的学习，搭配上酱料，再次征服他的味蕾。The meat is so tender. 萨米还是韭菜爱好者，无论是昨天的牛肉韭菜烧麦，还是今天韭菜鸡蛋饺子，他都非常喜欢。I could eat that entire plate of those dumplings. 吃完火锅，他们又找了一家拉面馆。在此之前，他们从没有吃过这么长的面条。不能吃辣的汤米吃得眉头皱起，萨米则觉得一点都不辣，甚至还加了辣椒。为了吃得更地道，他还吃了大蒜。That's how it's supposed to be. Wow. 眼前的这些是糯米酒，边喝边聊天显然是一种不错的享受。喝完糯米酒，加斯把他们带到一家驴肉火烧店，用他们的话说，这是中国的汉堡。萨米从没有吃过驴肉，吃过最接近的还是昨天的驴打滚。不过吃完今天的火烧，他发现喜欢上了这种有嚼劲的肉。In China, there's a saying that in heaven there is dragon meat, and on earth there is donkey meat. 加斯，你还真是上知天文下知地理。晚上的最后一餐当然要以烧烤收尾。相比他们的 barbecue， 这里的食材简直太丰富了，而且辅以各种香料。虽然汤米被辣得红了嘴唇，他依然很喜欢。几天的北京之旅马上就要结束，他们看到了和宣传不一样的中国。这里环境优美，人们友善，食物丰富且美味。如果有机会，他们还想更深入地了解这里的文化，品尝这里的美味。